美无度，书亦乎公路。焚居录这首诗歌三章分别的前两句中啊，诗人深情赞美了他所爱慕的男子。在他的心中，爱人的美啊，简直是不可言说，无以伦比的。那接着诗歌三章的末句啊，也是这首诗歌极为精彩的一句，令整首诗歌的文学张力啊，又上了一个新的台阶。既然啊，在诗人心中对于爱人之美啊，已经是词穷了，再怎么言说也无法正面形容它的美好，所以啊，诗人在三章末句啊，运用了另一种表达的方式，就从反面来言说爱人之美，这就是我们文学上常说的反衬的手法。那诗人既然此前已经说他无法用言语正面形容自己的爱人了，那他接着啊，就反过来告诉我们读者，他的爱人不是什么，不同于什么，从反面来赞美他。那诗人的爱人不同于什么呢？美无度，书亦乎公路。书呢，就是特别的意思，书亦啊，就指特别不同。公路的路啊，指君主所乘坐的马车。公路啊，是当时的官名，也就是为国君管理马车的官员。这一句啊，是诗人在讲他自己的爱人，虽然地位很平凡，和他一样是一个普通百姓，但是啊，他的美啊，是那种高高在上的公路官员们也无法比拟的。那接着第二章的末句，美如鹰，书亦乎公行。公行啊，也是指官名，和公路是类似的，就指啊为国君掌管战车的官员。末章这一句啊，就讲到公族，其实也是一个官名，是指掌管贵族宗庙祭祀事务的官员。诗人借以描写自己的爱人与这些高贵官员的不同，来反衬说明他的爱人啊，虽然身份平凡，但这却丝毫不影响他在诗人心目中的美好，甚至那些贵族的官员也无法和他相比。比如公路、公行、公族之类的官员嘛，就算他们的地位再高，在诗人的眼中啊，也是毫无意义，如同浮云一般。那诗歌通过这一正一反的生动的描写啊，就将诗人心中浓浓的爱意和一心一意啊，表达得淋漓尽致。焚居录这首诗歌的诗人啊，是一位完全为爱而痴迷的女子，她通过正反两面的描写啊，表达了她自己对于心爱的男子绵长浓厚的深深爱意。如果我们进一步思考这首诗歌啊，其实还会产生一个小小的问题，那就是诗人为什么要将自己的爱人与公路、公行、公族之类的官员来做一个对比呢？按理说啊，每个时代都有富贵贫穷，有官员有百姓，这样的区分啊也很正常。那公路、公行、公族这一类的官员啊，其实也没做错什么，为什么要被诗人用来作为一个反衬的对比，做一个反面的教材呢？其实诗人啊，在这里啊，想要对比的当然不是表面上的地位或者官职的高低，而是一个人内在的品行和道德之美。诗歌中所提到的公路、公行、公族这些官职啊，在当时啊，其实都是由贵族的子弟世袭担任的。也就是说，只要你出身贵族，就可以有资格当这样的官职，并不需要你贤能，并不需要你很有德。所以啊，可想而知，当时这样的官员啊，多半都是养尊处优的纨绔子弟，仗着他们自己贵族出身啊，就混一个一官半职，但实际上啊，都是缺乏管理能力和道德素养的顽劣之人。所以啊，诗人对比讽刺的也是这些官员的德性素养，并非是他们的官职和地位。正因为如此啊，历来就有看法认为，《焚居录》这首诗歌啊，虽然表面是一首赞美爱人的情歌，但它的文字背后啊，则是一首讽刺诗。诗人啊，是在通过对自己爱人的赞美来隐隐的讽刺那些贵族的官员子弟们无德无道的社会状况。双击点赞，关注听零七，你也可以通过阅读零七品读诗经的相关书籍，了解这首诗歌的完整解读。我是零七，让我们一起品读诗经之美，回归人生初心。